来，我们来看几个 Webduino 的玩法，你就会比较清楚。这个超链接里面有，好，你可以点过去就可以看到。那以一般我们现在看到这种所谓的开灯智慧插座的部分，事实上跟我们在做什么，学校面有一种叫环控很像。你看用点的，你也可以叫用讲的。电视人员有没有？只要你看比较大一点。哎，用颜色判断也可以啊。哎，这个家里有的应该有吧，对不对？人走进来的时候，电灯就怎么样，自动打开。餐桌也可以测距离啊。声音就怎样自动开灯，所以现在这些感应器都很方便。那我们物联网的部分就是，你不再是只有用电脑去写程式去控制，而是这些东西都可以怎么实体结合在一起。哎，就像闹钟一样，有没有？时间到了，亮灯。有没有搭电梯有没有过这个？有的大楼里面是不是都有这个刷卡磁扣？你也可以用手机操作哦。哎，用摇的也可以，因为我们手机上有所谓的陀螺仪，有没有？它可以知道你左转、右转，还有那个加速器。那么，这个就是用LINE聊天的，用聊天的也可以开关灯。甚至我们可以把它记录下来，跟资料库做整合，也可以在地图上，有没有跟 Google 地图做结合？所以你看到这个 Google 地图，一般你可能会想到的就是什么？最近不是 PM2.5 很红吗？对不对？哎，哪里有没有很多那个环保署的，不是有那些监测点吗？哪边数值多少，哪边数值就跟这个有关系啦。对不对？我当然就可以把它记录下来。好，所以您看过这样子的方式，应该就比较清楚，哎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哈？那么这个呢，也是一样的，这是透过声音的。哇，啊，这个要有装置，这里现在看不到。这个用吹的哈，那我们往下，这个有，这个就是一样那个三轴的。有没有我们的 LED 点矩阵，你就可以模拟，你知道说它倾斜了多少，我的图就可以换哪一张，也是等于是做动画，好，也是做动画。好，那另外呢，我们在这边，哎，这个就很多人又可以自己玩玩看哦。家里也有积木，对不对？啊，还是同学已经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。开门，开灯。红灯，可以直接控制。蓝灯，绿灯，这个就是用语音控制嘛。风车，这个是马达，停下来。关门，这样了解吗？开门。这个是光敏，好，光敏电阻，对不对？我们哎比较暗的时候就自动打开灯，所以其实可以玩的东西跟以前可能我们在可能也许有些同学有听过 Flash， 对不对？哎，昨天有个消息出来啦， Flash 2020年就要正式 say goodbye 了，以后是看不到它的哦。哎，那以前我们在玩，可能就是好像写游戏，就是都在电脑上玩。但是现在不一样，你可以真正控制到真实世界里面。那这个的话呢，是他们的一个合作方案哈。大家好，实际做是利用 Webduino 所做出来的智慧房屋模型，把它做在 APP 里面。我们透过一个简单的网页就可以在手机上控制家里的电灯、窗帘或是大门开关，
甚至接收室内的温湿度。所以现在很多一些我们也可以透过不同的装置，是例如电脑、家里面的这种所谓监控家里所有的电器状态。就是、类似像以这个例子来说，绿灯就是打开，红灯就是关起来。此外，透过 RFID 磁卡，我们可以一次打开所有的电器，或是出门的时候懒得关灯、关门，只要刷一下磁卡，就可以把所有的电器与大门关闭。在网页的资料库里，也会记录是哪张卡，在哪个时间做了哪些事情。透过 Webduino， 我们只要做一个网页，就可以很简单的建立起智慧房屋系统，让你的房屋更加智慧，让你的生活更加便利。如果对于这些智慧控制有兴趣的话，欢迎大家加入 Webduino 的粉丝团。好，这样大概了解了哈。所以像这个啊，电流集极棒啊，这些，这个，啊，这个是超音波的，这个人你认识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哈，因为这就等于做网页啊，换图片啊，两个都一起来，有没有？好，反正后面还有很多啦，这个我们就看到这边就好了哈。那你就知道说，其实它就等于是。我们实际的东西可以跟我们的什么电脑里面的这些图片网页呢，我们就可以做一些结合哦。这样有没有比较清楚一点的？好。